印度南部遭到强烈的暴雨袭击，瀑布如同水库泄洪一般喷出，吓得民众争相走避。美国德州则是惊见飓风等级的超级暴风，吹倒了房屋，甚至还把大片的高楼玻璃帷幕给吹碎。民众躲进卖场，突然停电，一片漆黑，饱受惊吓。目前暴风至少造成了7个人死亡。 瀑布宛如水库泄洪，不断倾泻而下，滚滚冲进街道，把民众吓得落荒而逃。有人抱紧栏杆，才没被冲走。印度南部出现暴雨，引发山洪，一名少年被突如其来的洪流冲走，不幸死亡。美国德州休斯顿也遭到暴风雨侵袭，还在建筑当中的房屋倒塌。 根根木条全垮在地上，餐厅的窗户被风吹破，员工吓得拔腿逃跑，赶紧疏散店内的客人。路旁的行道树也不敌强风，应声倒下。Oh my God！ 民众躲进大卖场，突然商场停电，一片漆黑。 尖叫声此起彼落，纷纷开启手机照明，还吓到互相拥抱。休斯顿的风速最高每小时160公里，相当于飓风侵袭。西北部更出现恐怖龙卷风，将整片电塔吹垮，超过100万人无电可用。预计要花费数天才能完全修复。商业大楼的玻璃帷幕大范围被吹破，满目疮痍，到处都是碎玻璃。当局呼吁远离市中心。位于南美洲的哥伦比亚街道遭到泥水淹没，甚至将汽车也带走，被挤进桥下，一转眼就消失无踪。滚滚泥水冲下山坡，家门前出现激流，眼看房子岌岌可危，民众饱受惊吓，不太敢踏出家门。不止室外大雨，诊所内也漏水，稀里哗啦下着雨，医护人员只能赶紧将器材跟病人撤离。记者